是否会想起昨天你写的日记？明天你是否还惦记曾经最爱哭的你？老师们都已想不起猜不出问题的你，我也是熬夜翻相片才想同学的你。谁去了多少香港的你，谁看了你的日记，谁把你的长发盘起，谁给你做的嫁衣。你从前总是很小心问我是不把奖品，你也曾经无意中说起，提问我很在意。